后面这道铁道到底是谁呢？纳豆，纳豆，纳豆。再次，冬天没有啦，怎么再一次了啊？没有再一次啊？对，那你可以直接我们接水，会重复啊？别乱打，别乱，是别乱打。笑死！我确定，确定，对对对，确定。那我确定，对，确定，确定。先抄，别抄。哦，台湾哦，不是很好，对。这可以吗？可以。因为丰田他演这个角色应该蛮好的。台湾要台湾国语，你知道台湾国语吗？外面会黑手在控制我们。阿公告别式是一个很难过的气氛哦。这个很不容易耶。这是在干什么嘞？小弟，在阿公的告别式，要不要打碎你脸？不要看管我！哇，孝亲的行为。好，电视把阿公摆好，先把阿公摆好，把阿公摆好，来，我大哥，大哥，小心，怎么会有人抢这个角色？你也可以躺下来，怎么会有人抢这个角色？而且他的袜子是福哎，太刚好了，这已经是兽医，就敢拿了奖，阿公，阿公。才艺，对，结果你死掉了，我没有给你看到。你跳完我才会死啊！我还没死，我重症而已。啊，阿公，那都怪谁？我杀他，提旋转木马。好，那我们最后一起宣传《老大的金蛋》新戏。所以啊，好，来台北，在这个7月26号到28号的台北的城市舞台，是我们搞笑演员首次呢，也是第6年，而且要正式的踏入更大的舞台去给大家看，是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支持这个年代售票系统搞笑者们，支持年代售票系统，当然要支持才买得到票，对，都要我们6年了嘛，对。用这个方式来买票，那如果加入我们的 LINE 群组，还有多少折啊？85折优惠。哎呦，那我们11月呢也会去台中、高雄等地方演出，对，大家可以上网查这个官方的资料。是，好不容易到城市舞台，希望可以支持一下。对，哎，整个全面提升，全面提升，剧情提升，演员提升，每个都提升，而且绝对不是即兴的，对，也有剧本，有编排，编排的很好，对，紧密的排练，对，而且丰田里面有精彩的表现，刚刚。大家都有，对。哎呦，什么时候轮到你讲话？最后我们请建豪讲几句话。这就很开心，就是这次合作啊，这个阵容真的非常坚强，在那边我真的是受益良多了。哎呦，他在我们这里面算客套歌。就是这样，只要我是这样，只要需要官方的说法，我们就开导出来。但我正要表演的时候，大家都帮我演完。最后加码，真的是不表现一下哦，难得我研究所读了7年。哎呀，什么电机系的研究所？日本记者是吗？日本记者，然后在哪里呢？在拥挤的公车，大便不被发现。做什么不好，对不对？在拥挤的公车里面大便不被发现。哦，这你可以吗？可以。哎呦，好，日本记者在拥挤。还是我们在公车里面偷混内裤？那这样好了，我就偷混内裤，然后用大便不被发现。OK， 可以。OK， 偷混内裤没问题。好，然后我来这边看戏啊，你看啊，拥挤的公车，没有人挤，要很挤。那我从上公车开始吗？
好起来了，我刹车了，刹车了，好，我要上车了啊。这车全男的，没有，可以上来一个女生，我是女生全坐在外面。可以上来，先上来。哎，又乘客来了，乘客来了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哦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这根本不是我要怎么表演的，这种状态，他大便，他干什么事都不会发现。根本都是你们怎么意淫这个人的关系吧？我抽到什么很重要吗？你在入戏耶，完全都不重要。你表演的很好，你表演的很好。你大在裤子上，谢谢大家，这证明在台湾学表演根本不需要练习。好不好？所有现在正在读五专图片艺术科的都不要再学了。那我们要谢谢我们这个女嘉宾，这是我们搞到怎么加入的子宁，对不对？对。哇，很希望大家可以进剧场看一下我们。终于有真的女生，搞这么多个男的对一个女的，大家都知道要干嘛了。所以你会让他表现吗？真正为什么离开就是这样子的。好，OK， 那我们也欢迎子宁，也欢迎所有的朋友到剧场来支持《搞笑者们》。耶！谢谢，不要，谢谢。